大家好，欢迎收看我的视频，我叫刘大胜，欢迎大家关注和转发我的视频呢。感谢大家的支持吧。好吧，客套话我就说到这了。我直奔主题，习近平在前几天的一次演讲中，10分钟咳嗽了4次。因为共产党国家领导人你知道他这个公开讲话，他都是读稿的，你知道，都是拿一个纸稿子嘛，一句话一句话读，读完一句话，读完一句话，读，他一停，看一看下面，意思就是说下面的人要鼓掌了，啪啪啪啪鼓掌，啪啪啪啪啪啪鼓掌，对不对？然后呢，一般共产党国家领导人就会摆摆手，再读，基本上是这样。还有一个有意思的是什么呢？曾经苏联共产党国家几乎都这一个尿性，一直鼓掌，因为斯大林会觉得谁要是不鼓掌了，谁要是说停下来了，先枪毙谁。你是对党对领袖不忠诚为什么别人都在鼓掌，你先停下来了？你算老几呀？所以共产党国家这个尿性尿性。习近平看来有人会讲，习近平是不是生病了？我看到一个录像，就是 CCTV 他播报了关于习近平视察海军陆战队的录像。我看了一下习近平走路，他视察了士兵嘛，视察海军陆战队的士兵。我看他这个左腿他好像走的不太利索。看来习近平身体是有恙当然了，我认为是不是像有的人说，哎呀，你就是想让习近平生病然后死掉怎么样？我说实在的，总加速师你就等你加速了你要是死掉了，那共产党还苟延残喘，搞不好习近平死掉了，选上了那个不叫选上了的，再上台的那个领导人就成邓小平了。邓小平是一个精明的独裁者，知道吧？实际上他是个独裁者。邓小平是延续了，相当于延长了中国共产党的寿命。原来1989年共产党就应该完蛋了，因为那个时候是整个共产主义浪潮嘛，都崩溃了。结果邓小平他这人呢有手段，这王八蛋，这畜生他暗中跟美国总统都进行了勾结，然后他自己直接派兵镇压了，就是说相当于延续了共产党几十年的寿命嘛。现在习近平一来，习近平直接开倒车加速了党的灭亡如果再找一个邓小平上台，邓小平再一想，不能这样，不能走回头路，走回头路是要毁灭党和我们的国家的要走改革开放，要不断的开放。我跟你说实际上改革开放是延续壮大了共产党的力量。有许多人会想，中国一定要改革开放，一定要改革开放。我不认为为什么中国要改革开放？为什么？中国走向封闭，党更快的灭亡，不是更好吗？你想一想，你就想一想，对不对？你让他说什么我们要改良这个党要改良，改什么良？直接死了拉倒。我相信习近平你是可以亲眼看到中国共产党在你的手上走向灭亡，我相信了。
我坚定的我相信这个，因为我们讲啊，上世纪1978年，邓小平搞了一个改革开放，他事实上已经否定了毛泽东的路线了。就中国共产党从1949年到1976年，毛泽东这个时间啊，毛泽东走的大概就是共产主义路线嘛。可是呢，那个是原汁原味的共产主义路线。邓小平一上来，他类似于引进了外国资本，进行了社会主义市场经济建设，进行了改革，包括经济改革，主要是经济改革，就跟美国啊进行做生意啊，相当于用一句比较通俗的话来讲，就是毛泽东呢，把全国的资本家该枪毙的枪毙，该抓的抓，该赶走的赶走。而呢，邓小平是把全世界的资本家，只要你有钱了，都欢迎你来中国开公司、办厂、做生意。叫什么呢？邓小平不是说了吗？不管你是黑猫白猫，抓到老鼠就是好猫。所以邓小平的原则就没有原则，就赚钱就行了，就赚钱。他唯一的真正意义上的原则就是党必须统治这个国家，除此之外，赚钱，就这个意思。时间就有金钱嘛。然后深圳你看很明显了，就要赚钱，哪有什么道德啊？共产党人是不讲道德了，不讲道德，不讲宗教了，什么都不讲。共产党讲的是理想，什么理想？共产主义理想。那共产主义理想又是什么玩意儿呢？独裁，然后就金钱、女人、地位，这不就是共产主义理想啊？你看看中国共产党那些高官，不都实现了吗？对不对？人家正朝着这个共产主义理想一路狂奔。之后邓小平下台以后死了之后，便是江泽民。江泽民说白了，他就是闷声发大财。就是江泽民进行了叫做国企改革。江泽民同时也建立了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市场经济。我用一句话跟你讲哈，江泽民就已经把中国人带入了一个叫做全民拜金、全民赚钱，就全民缺德的时代，就全民就是说，我就这么讲啊，从江泽民时代到今天的中国人脑子里面想的唯一的事情就是赚钱。就没想别的事情。真的，中国这个人我看中国人已经变得没有那种道德没有那个羞耻感什么都没有，就是他脑子里面就赚钱，就赚钱机器，他到哪里都这样，他就想这事。因为共产党，我讲就是邓小平的路线实际上跟毛泽东的路线是很不一样的。他们有相似的地方，但是基本上是不一样。他们唯一相似的地方应该说就是坚持马克思主义道路，就挂着这个羊头。但是呢，毛泽东是真的朝着这个马克思主义，真的朝着共产主义，没有阶级的社会努力的，饿死都不知道多少人。邓小平呢也是挂着马克思主义，包括邓小平、江泽民、胡锦涛也是，但是他们奔着的就是赚钱。习近平的路线类似于叫做回到毛泽东时代，这就是习近平的梦想。习近平就梦想小时候人民淳朴大锅饭集体农庄
供销社啊，蛮好的，社会主义建设这新农村真的蛮好的。他可能脑子里面，因为他的童年就是在那种环境下成长，他还是喜欢那个。那问题就是说，习近平先生呐，就是皇帝呀，你喜欢归你喜欢，咱小老百姓咱不喜欢啊，这么没钱，这能行啊？然后习近平上来就跟你来一句：要钱还是要命呢？我说那中国老百姓一想，包括中国的许多官员都想，那还是要命呢。习近平一说，那就对了，那就听我的，要命了就得听我的，要不然我就叫你不要命，叫你没命啊！清晨叫你待着，到了清晨，到了清晨，好多人都得癌症了吧？我操！让你自动得癌症，比如说你可以选择嘛，骨癌、肺癌、肝癌。一般中国的监狱里面好多是肺癌和肝癌。你看刘晓波他们基本上是这样，因为根据我查的资料，共产党的监狱啊，他是每天给你送饭送吃的嘛，他是就跟慢性毒药的呢。它自动的让你的身体啊发生癌变，触发你身体癌变，然后让这个癌症把你给杀掉，让折磨你。癌症是很疼的，很痛苦的，死得很慢。然后习近平就说：“这不能怪我啊，这是你得癌症啊，这没办法。”习近平，你真的是。服了，我服了，我服了。哎呀，中国有个习近平，朝鲜出了个金正恩，俄罗斯就出了个普京。金正恩是直接犬决，用狗咬死；普京直接暗杀，放毒把你毒死。习近平让你得癌症，癌症死。有点害怕，有点害怕。感谢美国啊，真的是没有美国那我上哪无处可逃啊！你就像我背景板上的无限的银河的世界，无限星空 ，night sky， beautiful sky。那我还能看到吗？看不到了。那我看到的都是铁窗啊，监狱啊。拜拜，真的是冒着生命危险，真的，拜。